大家晚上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今天早上的时候呢，在屏东跟高雄的附近呢，降下很大的雨哈。这个西南气流强风轴果然就正对了我们这个高雄、屏东、高屏溪这个附近，所以两边呢都降下很大的雨势。那北部呢下了很多的雨。这整个来说的话，这是一个整个大第二代的强面的西南气流。那另外呢，今天有一个台风生成了哈，燕子台风、21号台风。目前来看的话，这个高压呢已经升过来了哈。它预计呢会稍微往日本南方海面走，所以对台湾影响不大了哈，各位可以放心。你在将近我们快要3800、3900公里，大概呢会稍微对高压互动有一点影响。我们观察的是它如何走了哈，当然它不会到台湾，目前来看各种预测来看的话不会，但是它会决定未来的高压的强度。那今天来说的话，这个热对流哈，这个西南气流啦哈，里面的这个很对这个剧烈降雨的地方就对着我们这个附近，像这个红颜色的地方呢，就是很大的地方，今天就不断的正对我们，其实就不断的补充哈，就一直下一直下。不过现在来看的话已经缓和了不少。未来的情况呢，大概有2个阶段哈。今天呢晚一点，今天最高峰已经过去了，慢慢的往下走。然后大概明天，因为它的强风轴移到这个，它会偏了一点点，往北部一点点，所以我们台湾南部来说的话，就会下雨，但是不会那么的大的哦。剧烈降雨就不会那么大了。事实上，这次来说的话，累积起来，其实屏东有些地方累积起来好可观哦。2天呢就累积了快500多，快要600了哈。然后这个高雄来说的话，大多数都400多左右。其实整个加起来跟上礼拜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差不多，但是老实说，它是分了几天下完，所以我们还是要提高警觉哈，提高警觉。它的面来说的话，也没有那么的多啊哈。那刚刚讲的燕子台风就在这个地方，它预计呢可能会往日本方向走，所以各位有没有看这几张图的这个端倪呢？就是我们这边的水汽呢逐渐减少。我再给大家看一次哈，如何减少？这2天还是要注意，这边水汽还是很多，一直到礼拜3、礼拜4之后，这个强风轴改变，我们这边呢会有点水汽，但是会稍微少了很多啦哈，就是阵雨的形式，但是不会那么大的规模剧烈的全部。礼拜4、礼拜5呢，这边水汽就开始更少一些些。到了礼拜5、礼拜6呢，各位有没有看到就开始就会有一点放晴了？当然放晴温度升高就要注意一下这个卫生啦。其实这几天都要特别注意，因为这个蚊子呢就很容易适合生存，长得很快哈。未来呢，到礼拜天、礼拜1，这边就有一点高压的影响了。不过这个高压跟这个台风互动的关系到底会有如何，或是说这边的水汽会增多，其实未来这几天都还有一些变数。但是大致上哈，等于是一直到下礼拜天气都算是比较稳定的哈，比较稳定的，还是有阵雨，但是老实说就没有像这几天这么大的雨势。所以这个呢，对大家来说的话，现在应该是好消息。但是我们应该好好这2天中南部的朋友，大家要关心一下，希望这个雨赶快过去哈。未来呢，大概就是慢慢的就有一点转为像夏天型的天气。礼拜3呢，各位有没有看到？礼拜3其实还是有雨的。那北部呢一样，这个午后的阵雨可能也会蛮大的。礼拜4北部也是有午后雷阵雨，要注意一下。其实北部的午后雷阵雨呢，今天也只不过10-20毫米而已，时雨量。你可以想象，今天南部大概是50-60，这几天50-60，前几天100多那个真的是很恐怖啦很恐怖，下到哪里淹到哪里。所以请大家提高警觉。礼拜5、礼拜6整个降雨形态，各位有没有看到就改掉了所以这几天可以期待的这个天气有一点变化了。但是这个变化呢，不是就放晴的，是午后阵雨的形式。那礼拜2晚上呢，各地还是有南部有一点降雨持续有一些降雨，但是在减缓当中，东半部偶有一些阵雨，温度都明显降下来了。礼拜3白天呢，其实北部呢还是上午还是热热的，阳光也很大，可是下午有午后雷阵雨。南部呢还是一样偶阵雨，但是雨势在减缓当中。东半部呢也是一样偶阵雨。我们给大家很建议西南气流强风轴影响我们偏了一点点，没有那么强了。但是我们还是要注意，因为就在它的旁边一点点，还是不稳定。南部要严防较大的雨势，中北部午后瞬间的雨量有时候也蛮大的，1小时不大，但是10分钟瞬间可能会到这种10毫米左右，其实也蛮大的。周4降雨就开始慢慢的缓和当中，会有几个阶段慢慢缓和，请大家可以期待，但是赶快把家里面的积水，不管你住在什么地方，这几天都有下雨，家里面的积水注意一下，因为很容易长蚊子的请大家多留意了。